哎，你好，现在这个就是照你讲的那个，你选择A、B 两种里面的 B 的那种做法，哦，那这个是电源线哦，电源就是红黑哦，你接机车的那个电源啊，等一下会告诉你说这个红黑应该是要接在哪边哦，红黑线哦啊，这个它的功能就是你汽车钥匙插到那个钥匙孔里面啊，开电之后它就会叫一次，就只有叫一次而已，哦，完整的叫一次。那下一次叫就是你必须是机车关电之后再开电，它是利用开电那个瞬间去触发它播放啊，就只有完整的叫一次哦，就是因为这个是哥吉拉的声音，你不可能一直叫、一直叫、一直叫、一直叫哦，当然会很吵哦。啊，等一下这里有分贝器啊，分贝器我看看它已经快要到130了，已经很大声了，耳膜都会痛了。哦，那我现在是用就是直接接电哦，接电我没有机车可以试，我就直接接电。哦，你等一下看一下那个分贝计，哦，分贝器这里会指那个分贝数，好，好，那它等一下我会后面再会讲说，大概要接在什么地方哈、哦，就是那个是示意图啊，可能每一台机车的线路有点不一样，可是那个机车行或者是说有熟悉机车电路结构造的人，就大概知道是在哪边，是电钥匙打开才会有电的那个电，哦，OK。你好，刚刚有先看那个就是完成的那个作品的那个喇叭哦，启动喇叭哦。现在在这边在跟你在加，就是其实这个上次有说过了，那我现在这里再补充再说明一下哦。这个就是一般那个机车的那个的电路大概是这样子不是说所有的厂把它长成这个样子，可是原理通常都是这样子哦，就是我不知道电动机车是不是这样子，可是我去查那个，只要是一般吃汽油的摩托车，大概就是这样子哦，就是一定这个就是这个电瓶嘛，摩托车都一定有一个电瓶嘛，电瓶的电哦，这个是正电，正电过来之前经过一个保险丝保险丝这个主开关，这上面写的这个主开关，就是说你摩托车钥匙插上去之后打开电有通电了才可以发动这个就是那个钥匙的开关哦。所以你这个正电就是这个是我画的喇叭就是我现在做的那个喇叭喇叭有两条线，喇叭有两条线，一条是红色的，一条是黑色的红色的那一条要接正这个正负不能接反就是你要拿红色的那一条接在这个开关就是钥匙电通电了之后才这个如果钥匙没有开，这边没有把它短路在一起，如果钥匙没有没有插进去把电打开，这个就等于是开路断开的钥匙插进去开电之后，这个是闭合的，就是这个就是关在一起，所以这个正电才会这样走过来，才会通到这里来所以钥匙没有开的话，整个机车的电路就不会，机车就没办法发动前面这个原理我们上次有跟你讲过好，所以你这个红色的线一定要接在开关过来的这一边你不能接到这边接到这一边就是只要一接上去就开始喇叭就响了你接到这边来，接到这边来就是过了开关之后的这一端当电钥匙打开，钥匙插进去开电了之后这个启动喇叭就会叫一次那个哥吉拉的音效，就叫那一次之后，就这样子而已那如果说要再让它叫，就一定要把电关掉等到你下一次又在开电的时候，它就是只是开电那一瞬间去触发就是把声音就是把声音大概有2-3秒钟吧，2-3秒钟的声音叫完之后就不会就停止了这哥吉拉的声音也不可能这样重复一直叫一直叫，那不是很奇怪吗它又不是音乐所以就是开关关上去之后它才叫一次就是开关就是电源钥匙插进去开电它叫一次所以你这条红线要接对红黑不能接反的，你不能把红线接到这个负极这个电瓶有正负极，你要是正负极不知道，你要最好是去问知道的人看其实电瓶上面都会标正负的，一般电瓶上面都会有标不然就是它上面会有红色的盖子这个不一定每一家厂商做的电瓶不一样，可是你就是要确认正负极这个喇叭有分正负极，喇叭的红线就是接到正极，接到这边来这样子大概就 OK 了刚刚前面那边我是直接去接电源我接变压器出来的12伏，一般的机车的电瓶就是12伏12V
直流12伏啊，我电一打开它就叫一次啊，我是用开关切的，所以开关就等于是这个开关啊，我这边我在我办公室这边是用直接插电的啊，插电一插上去它就播放一次声音哦啊，意思就是跟这个开关啊，这个开关你就是只要钥匙插进去打开，哎它就叫一声哦，大概就这样子好。